Copyright penguinaudiobook.com。下午好，医生。我来这里是为了参加我们上个月安排的后续约会。欢迎回来。服用完抗生素后，您感觉如何？总体来说好多了，但晚上我仍然会轻微咳嗽。这在几周内可能是正常的。咳嗽是干咳，还是有咳出什么东西？大部分时间是干燥的，尤其是在睡觉前，当房间凉爽时。当你走上楼梯时，你是否注意到呼吸急促？不，我的呼吸感觉正常了，我又可以进行轻微的运动了。这是一个非常好的迹象。让我听听你的肺部以确定。当然，我应该深呼吸吗？是的，请用嘴慢慢吸气，然后呼气。你的肺部听起来很清晰。这真是一种解脱。我需要像上次一样再做一次胸部 X 光检查吗？除非咳嗽加重或者再次发烧。晚上咳嗽有什么办法可以在家做吗？尝试在卧室里使用加湿器，并在睡觉前喝加蜂蜜的温茶。谢谢。我应该再次预约，还是只有症状再次出现时才预约？仅当症状再次出现时，否则我会在你下次年度检查时见到你。下午好，医生。我来这里是为了参加我们上个月安排的后续约会。欢迎回来。服用完抗生素后，您感觉如何？总体来说好多了，但晚上我仍然会轻微咳嗽。这在几周内可能是正常的。咳嗽是干咳，还是有咳出什么东西？大部分时间是干燥的，尤其是在睡觉前，当房间凉爽时。当你走上楼梯时，你是否注意到呼吸急促？不，我的呼吸感觉正常了，我又可以进行轻微的运动了。这是一个非常好的迹象。让我听听你的肺部以确定。当然，我应该深呼吸吗？是的，请用嘴慢慢吸气，然后呼气。你的肺部听起来很清晰。这真是一种解脱。我需要像上次一样再做一次胸部 X 光检查吗？除非咳嗽加重或者再次发烧。晚上咳嗽有什么办法可以在家做吗？尝试在卧室里使用加湿器，并在睡觉前喝加蜂蜜的温茶。谢谢。我应该再次预约，还是只有症状再次出现时才预约？仅当症状再次出现时，否则我会在你下次年度检查时见到你。嗨，我想我今天早上在健身房弄伤了手腕。听到这个消息，我很遗憾。你能告诉我发生了什么事吗？我在尝试一项新的练习时摔倒了，结果手着地了。从1到10，现在有多痛苦？大约6点，
尤其是当我尝试移动拇指时。您的手腕是否肿胀，或是否发现任何淤伤？是的，1小时内就开始肿胀，现在有一个小淤伤。摔倒后有敷冰吗？是的，冰敷了大约20分钟，然后我就直接来这里了。这是正确的做法。为了安全起见，我想预约一次 X 光检查。今天需要多长时间？ X 光片大约需要30分钟，再加上医生阅读 X 光片的时间。你认为它可能会被打破吗？没有影像学检查很难判断，但症状可能与扭伤或小骨折有关。在此期间，我可以采取什么措施来缓解疼痛吗？我会给你一个冰袋。X 光检查后，我们可以给你一些温和的药物。嗨，我想我今天早上在健身房弄伤了手腕。听到这个消息，我很遗憾。你能告诉我发生了什么事吗？我在尝试一项新的练习时摔倒了，结果手着地了。从1到10，现在有多痛苦？大约6点，尤其是当我尝试移动拇指时。您的手腕是否肿胀，或是否发现任何淤伤？是的，1小时内就开始肿胀，现在有一个小淤伤。摔倒后有敷冰吗？是的，冰敷了大约20分钟，然后我就直接来这里了。这是正确的做法。为了安全起见，我想预约一次 X 光检查。今天需要多长时间？ X 光片大约需要30分钟，再加上医生阅读 X 光片的时间。你认为它可能会被打破吗？没有影像学检查很难判断，但症状可能与扭伤或小骨折有关。在此期间，我可以采取什么措施来缓解疼痛吗？我会给你一个冰袋。X 光检查后，我们可以给你一些温和的药物。你好，我牙痛。对不起，哪颗牙疼？左边的后牙。痛了多久了？从昨天开始，尤其是喝凉水的时候。请坐在椅子上，张开嘴。严重吗？我看到一个小空洞，但我们今天可以修复它。会痛吗？我会先麻醉该区域，这样你就只会感受到压力。你好，我牙痛。对不起，哪颗牙疼？左边的后牙。痛了多久了？从昨天开始，尤其是喝凉水的时候。请坐在椅子上，张开嘴。严重吗？我看到一个小空洞，但我们今天可以修复它。会痛吗？我会先麻醉该区域，这样你就只会感受到压力。
嗨，我来这里是因为我想改善我的饮食习惯。欢迎，我要的食物日记你带来了吗？是的，我写下了过去2周我吃的所有东西。出色的，是什么让您决定去看营养师？下午我感觉很累，我想有更多的精力。这是一个共同的目标。看你的日记，我发现你的早餐很少。是的，通常只是在工作前喝杯咖啡和一片吐司。早上补充一些蛋白质，有助于稳定你的能量。您具体会推荐什么？鸡蛋、酸奶加坚果，或一片全麦面包加奶酪。我的下午点心呢？尝试用水果和一小把杏仁代替饼干。白天我应该多喝水吗？确实，大约2升，尤其是在2餐之间。我应该什么时候回来检查我的进度？4个星期后，保留食物日记，以便我们可以一起跟踪变化。嗨，我来这里是因为我想改善我的饮食习惯。欢迎，我要的食物日记你带来了吗？是的，我写下了过去2周我吃的所有东西。出色的，是什么让您决定去看营养师？下午我感觉很累，我想有更多的精力。这是一个共同的目标。看你的日记，我发现你的早餐很少。是的，通常只是在工作前喝杯咖啡和一片吐司。早上补充一些蛋白质，有助于稳定你的能量。您具体会推荐什么？鸡蛋、酸奶加坚果，或一片全麦面包加奶酪。我的下午点心呢？尝试用水果和一小把杏仁代替饼干。白天我应该多喝水吗？确实，大约2升，尤其是在2餐之间。我应该什么时候回来检查我的进度？4个星期后，保留食物日记，以便我们可以一起跟踪变化。